宝可梦第47期。今天呢，委托 No 哥帮我拆一个，他也好久没有拆了，他心心念念很久了，希望你可以顺利上墙。看看今天是啥？3、2、1，哟，是不是没有了？摩鲁没有，布鲁俄吧？呀，啊，已经看到是那个了，就看是不是大师球了啊？不是，化石灰的球闪。哦，填空了，挑战成功。